真没有想到，他们制作的美食居然遭到了疯抢。开心之余的小梅也让文文占到了便宜，这种甜蜜的恋爱可真让人上头啊！小梅已经和好了糯米面，开始把它捏成一团一团的，这么大看起来可不是捏汤圆哦。文文此时也切好了肉，开始剁肉馅了。你猜得出来他们这是要做什么东西吗？小梅把扭好的糯米团收了起来，然后开始清洗路上采摘的一些树叶，这一看就是用来包装食物的呀。文文把肥瘦相间的肉馅也剁好了，接下来再洗点小葱，肉馅里面必须撒点葱花才好吃。小梅弄完了叶子，就开始加工玉米了。她把玉米直接削成片，好在是嫩玉米，否则可不能这样吃。文文这时也收拾好了肉馅，开始生火做饭了。今天倒想看看他们要做个什么东西出来。当然首先是得把肉馅加盐炒制一番，炒出多余的油脂，这样才香。然后再加入切好的玉米碎。亲们，你们这样做过吗？最后撒上切好的葱花，快速的炒香就可以出锅了。远远的看去，就好像蛋炒饭一样漂亮。你猜到了吗？他们居然真的是糯米团里面包咸肉馅。我知道有些人是接受不了咸味肉粽和汤圆的，这真是无法想象是什么味道。小梅把包上咸肉馅的糯米团用叶子裹上，看来这是要蒸熟它吧。冬日的天黑得很快，他们也终于忙碌完了。文文把剩下的肉现成了出来，小梅则把包好的糯米粽放入到了锅里。接下来就是收拾一下房间，慢慢等它蒸熟。一夜过去，锅里的食物早已蒸熟冷凉。小梅把它们都给拿了出来，他们今天要出发去镇上卖掉这些食物，这也是他们唯一的经济收入来源。到了年关的小镇上，也是热闹非凡，他们的食物也引起了很多人的围观，大家似乎都很感兴趣，有的直接就这样吃了起来。这又凉又腻的，真是好胃口啊！这么多人围着，感觉文文都要社恐了。还好小梅是见过世面的姑娘，人来的越多，她越高兴，因为这表示她的生意会很好。剩下几个不好看的就自己吃了，卖完了这些也就有了不少的收入。他们自然也要去逛逛，买些年货也好。不过冬天买蚊帐，你一定会觉得奇怪，可真是有卖的就有买的。接着又逛了逛其他的，最后还买了些毛拖鞋，然后才准备回家了。到家后，他们拿出了新买的鞋子，文文还贴心的给小梅脱鞋，并给她穿上新的，然后自己也换上了一双新鞋子，都让小梅开心的飞起。接下来就打算把新买的蚊帐给挂起来，他们把剩下的布才切成小布条，然后把蚊帐四角给系住，挂在了竹房上。这粉红色的蚊帐怎么看都好像结婚新房的装扮啊！估计文文也是想到了这里，居然想一把小梅拉进帐篷。还好这大白天的，文文胆子也是小了点，还是老老实实的收拾铺床吧。小梅此时也开心的不得了，自己的床铺打扮得漂漂亮亮的，多好看，就好像搬了新家一样。她坐在床上就好像一个小公主，但在文文看来也许更像是一个新娘子。见小梅这么开心，文文也是大胆了起来，趁小梅不注意就想往床上拱。小梅说：“你想干嘛？”文文说：“我不想干嘛。”可说完就要上手了，在小梅的半推半就下，文文还真亲到了，然后就顺势躺在了小梅的怀里。小梅说：“你可真是个小流氓，看来今天没有喝酒。”小梅倒是很清醒，不会让文文占便宜的，只是两个年轻人恋爱脑上头，你猜他们会怎么发展呢？我是不忍再看他们秀恩爱了，把这片平静的时光留给他们，大家都先散了吧。